医疗资源跟健保资源怎么样来合理的分配。质询台上，民进党立委邱泰源充分展现医疗专业，卫福部长陈时中也频频点头。而现在更传出，邱泰源可能将接掌卫福部长，至于陈时中，则将全心投入台北市长选战。那你觉得邱泰源任卫福部长好吗？我没有想到那么多。反要媒体去问爆料的名嘴，自己依旧不给肯定答案。而根据了解，3月底陈时中曾到总统府和蔡总统讨论疫情发展，同时也针对选举加以讨论。时程规划渴望在6月底前初步拍板人选，7月正式提名后，陈时中就将倾全力展开选战工作。不止传出邱泰源可能接掌卫福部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，也可能由医师李秉颖接任。而陈时中也在前一天松口，自己曾和蔡总统以及民进党秘书长林锡耀在私下非正式场合聊过，也让外界猜测聊的正是选举布局。会传赖啊，甚至打电话跟他请教选举这部分呢，其实我一直不敢去打扰他，这个防疫是第一优先。尽管林锡耀对于如何布局依旧守口如瓶，但对于陈时中选台北态势越来越明朗，绿委不分派系也都乐见其成。防疫有功，再加上的学经历是非常适合台北市民的需要。陈时中部长确实是基层最为期待，也是最有战斗力的市长候选人。尽管陈时中是多数人公认强棒人选，但民进党也定调不急着亮底牌，先看对手如何出牌，再做因应。三立全华大彭周凯台北报道。